们在大树下凉快多了。好热啊！默默、小蜜，你们坐过去一点啦，我也想要在树荫底下遮阳。这树荫实在太小了，彤彤姐姐你进来，我就被晒到了。你们两个可以叠在一起啊，这样子就很省空间了。我们3个人都不会晒到太阳哦。彤彤姐姐，好了，开玩笑的啦。彤彤姐姐，如果我们的院子的树多一点就好了，一人一个树荫，就不会晒到太阳啦。对耶，我怎么没有想到呢？萌萌、小蜜，我们来种树哎。种树哎，种树哎，就是种树啊！有了大树，不但可以遮阳，还会制造新鲜的空气哦。哇，好棒哦！种了树之后，我们要照顾基调，这样就会从细树哎慢慢长大成胎树喽。细树哎，胎树，细树哎就是小树，胎树就是大树。哇，以后院子里就有3个大树荫可以乘凉了。哇，希望树能够长得又高又大，到了夏天我才不会变成烤焦小蜜。种树哎，种树，种树哎，种树。小蜜，你可以帮忙我一起种树哎吗？好啊，彤彤姐姐，种树哎需要准备什么呢？要准备树苗、盆栽、土，还有一颗爱心。细树哎，胎树，小树，大树。细树哎，胎树，小树，大树。小蜜，细树哎种好了。哇，好可爱的细树哎哦！细树哎长大之后就会变成茂盛的胎树哦。胎树除了可以遮阳，还可以让院子变得更美丽哦。种树哎，细树哎，胎树。今天教的客家话你学起来了吗？哈克乌拉拉，我们下次再见，张来了。